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水平线的选取工具以及垂直线的选取工具的差异性。那通常呢，这两种的方式的用法是在哪？我们先来看水平线。水平线的话，通常就是比如说你的一张图案，你要来定义这个线到底是不是水平。好，那比如说我们这个奖状的下缘 ，OK， 那我这边点了一下 ，OK， 你们看到一条白色虚线，这时候你会发现，这个奖状其实是有点歪斜的哦，就是不是完全的底部完全的 match 到这个水平线上。好，那垂直线一样，假设我们这个奖状，我们来点一下。好，这里你会发现，其实垂直线就是说这个奖状其实它没有很水平，然后垂直是也不是这种 match。那这样你可以做一个奖状上的旋转，让它贴直所谓的水平线以及所谓的垂直线。好，那基本上这种的一个方式，它不算是所谓真正选取工具，而是用来类似矫正影像的水平跟垂直的一个情况。